夏洛特永昼皮肤已上线一段时间，近期官方提到收集了玩家的反馈意见，优化技能音效中出现的北欧传统乐器旋律。邪恶，流失你的处境，星光三条线，给我力量。丰富音效表现优化，并适当降低音效中的高频段声音，使一技能释放后的音效和组合技能的听感更加舒适悦耳。同时，相信部分的玩家已发现夏洛特的被动七星光芒键的震动出现异常，官方已成功修复，会在本周版本更新后上线。至于造园未来纪元皮肤获得特性升级，原本会在3月14日官方会发布剧情进展，但官方依然在为这款皮肤进行特性升级中，所以延迟发布，但预计会在本月内带来2D 设计稿的优化进展。之前的影片提到流散会获得一款新皮肤，而在体验服近期更新后，上线了流散这款皮肤的贴图资源，有玩家把流散新皮肤的贴图贴在流散挖掘机皮肤上，就出现如影片展示的。贴图中能看见带有脂粉的配色，难道是一款带有可爱性的皮肤？流散这款皮肤也许会是近期的免费活动皮肤，也许会是下赛季暂定皮肤，或也许是赛季皮肤，大家觉得呢？而在今日，王者荣耀知识服开启了最新互动小任务——元歌圆梦皮肤总决赛语音2选1。方案1给你们录一首，方案2迷惑操作。获胜方案将成为元歌皮肤设计大赛总决赛票选活动的限时语音奖励。参与总决赛投票的玩家可免费获得